肺部疾病是全球最流行的疾病之一，大约每7名成年人中就有1人有不同的肺部问题。肺部疾病主要有3种类型，许多人有遗传问题、遗传突变引起的问题或整体健康状况不佳。可以分为3种类型：气道疾病、肺组织疾病和肺循环疾病。普通感冒、哮喘、肺癌、部分或全部肺部塌陷以及支气管炎是最常见的肺部疾病。肺是呼吸系统的主要器官，因为它们的主要功能是从空气中提取氧气，并将其推入血液与需要氧气优化工作的器官。心律不适会导致许多问题，有些甚至致命。由于有害的环境，慢性呼吸道疾病在世界各地每天都在倾斜。今天大约有6000种罕见的疾病，给许多人带来了健康问题。不幸的是，并非每种疾病都得到适当的研究。全球的专家们每天都在努力寻找更多关于一些最罕见呼吸道与肺部疾病所需的症状以及治疗方法。欢迎来到全市中心在线资源。第9，肺纤维化，症状干咳、胸痛、腿部肿胀、呼吸急促，原因年龄，在木材、金属粉尘中持续工作等，治疗尚未建立，氧气治疗、药物、肺康复。肺纤维化也称为特发性肺纤维化，是一种严重的肺部疾病，导致肺部内生长疤痕组织，并使呼吸过程变得困难。药物和氧气疗法可以帮助缓解症状，原因各不相同，大多数被诊断为50岁以上的人群，从年龄到定期吸入木材或金属粉尘、遗传以及吸烟。这种疾病在男性中占主导地位，活检可以判定是否患有这种疾病，因为 IPF 可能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晚期。尽管全世界每1万人中就有1人患有这种疾病，但这种疾病并不鲜为人知。特发性疾病是一种难以诊断的疾病。第8，肺泡蛋白增多症 （PAP）， 症状干咳、呼吸急促、疲劳、发烧、体重减轻，原因表面活性剂蛋白质的积累等治疗，全肺灌洗 （WLL）。肺泡蛋白变性病是一种罕见的肺部疾病，通常由蛋白质表面活性剂在肺部分层积累引起。缺乏负责去除额外蛋白质的 GM-CSF 抗体会导致呼吸问题，这是该疾病的第1个迹象。PAP 通常在40岁之前被诊断出来，主要是男性，通过胸部 X 光检查其他症状，因为原因可能会在年轻成年时出现。治疗包括全肺灌洗或从受影响的肺部物理去除蛋白质，因为已被证明最有效。它影响全球每10万人中约1人。患者可以通过适当的治疗和早期诊断来长期患有这种疾病，但有报道称，由于呼吸衰竭或血液缺氧而死亡。第7， BHD 综合症，症状良性皮肤病变、皮肤丘疹、皮肤区域隆起、肺塌陷，原因遗传，治疗激光消融、肺和肾脏手术。BHD 综合症是一种罕见的遗传性疾病。当空气进入胸腔时，会从外部对肺部施加压力，导致肺部塌陷。有肾癌和肺囊肿史的家庭经常诊断颜色、大小、肿块、溃疡和溃疡的不同皮肤组织可能是这种疾病的症状。详细的病史和活检等是正确诊断它的必要条件。这种疾病不会危及生命，因为治疗通常是有益的。BHD 是一种罕见的疾病，全球报告了约600个家庭，约为100万分之2例，但许多研究人员认为它诊断不足。该综合症得名于1977年首次使用该术语的3名加拿大医生 Arthur R. Wirt、Georgina R. Hogg 和 William J. Dubé。第6，淋巴管小肌瘤病 （LAM）， 症状呼吸急促、胸痛、喘息、咳嗽、疲劳，原因遗传，治疗无直接治疗，药物、肺移植。淋巴管小肌瘤病 （LAM） 是一种罕见的肺部疾病，通常发生在20多岁和30多岁的女性身上，由肺部肌肉细胞异常生长引起。
它也可能发生在肾脏和淋巴系统中。LAM 的症状可能会随着时间的推移缓慢发展，但最危险的是胸痛和呼吸困难。胸部 X 光检查通常不足以诊断它，因此医生会进行 CT 扫描和血液测试以确定正确的原因。据估计，全球约有3万至5万名患者与 LAM 做斗争，或者每100万名妇女中有3到5名患有 LAM。通过有效的治疗，患者可以长寿。第5，中皮瘤症状：胸痛、呼吸急促，称为胸腔积液的积液，原因接触石棉，治疗没有直接治疗、手术、放射治疗、化疗。中皮瘤是最罕见的肺癌亚型之一，占全球癌症诊断的不到0.3%。它发生在中皮中，中皮是肺部和腹部排列的薄组织，由持续接触石棉引起。医生需要进行几项测试：血液测试、胸部 X 光、CT 扫描，才能进行适当的诊断。因为症状在不同疾病中很常见。诊断后，患者需要混合治疗，如手术、免疫治疗、放疗和化疗。这种癌症的平均预期寿命是诊断后12至21个月，但根据癌症阶段、中皮瘤细胞类型以及肿瘤位置，患者可以存活更长时间。第4，先天性中央通气不足综合症 （CCHS） 症状：呼吸浅，瞳孔异常，肠功能受损。原因：基因突变，严重脑部或脊柱创伤损伤，治疗尚未确定。呼吸器使用铁肺、气管造口术。先天性中央通气不足综合症是一种非常罕见的自动神经系统疾病，会影响正常呼吸，特别是在睡眠期间。由基因突变引起的 CCHS 可能导致消化道问题、眼睛异常等。这种疾病的患者有时需要通过颈部进行手术开口才能呼吸，但所谓的铁肺通气与氧气治疗一起取得了出色的效果。这种疾病在出生后不久就被诊断出来，截至2008年，病例总数约为1000例。患者，特别是婴儿，需要不同机器的帮助，在睡眠期间呼吸，有时在清醒时呼吸。可悲的是，在极端情况下，没有多少人能在婴儿时期死于这种疾病，特别是如果他们从一开始就没有接受治疗。第3，肺泡微结石 （PAM） 症状：疲劳、干咳、呼吸急促。原因：基因突变，治疗尚未确定。补充氧气、肺移植。肺泡微结石是由蛋白磷酸钙在肺泡中以小结石形式积累引起的疾病。PAM 是一种极其罕见的疾病，全球约有1000名受影响的人。人们的肾脏、睾丸、胆囊和心脏主动脉中也可能有这种蛋白质的痕迹，在那里可能会出现更具挑战性的困难。PAM 几乎发生在每个大陆，大多数病例发生在亚洲，常见于土耳其、意大利、日本和美国。这种疾病在女性中略占主导地位。第2，汉坦病毒肺综合症 （HPS） 症状：疲劳、发烧、咳嗽、呼吸急促、胸痛。原因：通常农村地区的啮齿动物。空气传播治疗没有直接治疗方法，但早期诊断会有所帮助。氧气治疗、药物。汉坦病毒肺综合症 （HPS） 是一种极其罕见的疾病，由受感染的啮齿动物的尿液或唾液传播给人类。这种病毒导致肺部血管虚弱，一旦血液进入肺部，呼吸就具有挑战性。根据疾病控制和预防中心 （CDC） 的数据，从1993年开始，前几年美国发现了728例 HPS 病例。它可能危及人们的生命，因为 HPS 的死亡率为38%，对啮齿动物来说不是致命的。1993年，这种疾病在亚利桑那州、科罗拉多州、新墨西哥州和犹他州的4个角落地区爆发，原因是极端干旱，其次是大雪和降雨，导致的啮齿动物比以前多得多。第1，弥漫性特发性肺神经内分泌细胞增生 （DIPNECH） 症状： Crohn's 咳嗽、喘息、呼吸急促、高通胀。原因未知，治疗尚未确定。糖皮质激素抗炎药物。
DRPNECH 是尚未进行案例研究的最罕见的肺部疾病。从肺功能测试和血液检查中，诊断并不明显，导致疾病诊断不足。原因尚不清楚，但肺神经内分泌细胞的过度生长助长了疾病的表现，其他各种健康状况都有类似的症状。这种疾病在中年、不吸烟的妇女中占主导地位。Aguayo 在1992年发表的一项案例研究中，首次解释了 DRPNECH。医生检查了6例病例，所有病例都有类似的症状。专家认为 DRPNECH 是肺癌的前兆。本期内容分享到这，我们下次见。